来到达令港哦。达令港，达令港。对面是海事馆，哇，有军舰哦，有博物馆哦，中间有一座可以平行移动的桥，哇，周五他们是最嗨的时刻。我在码头，这里都是游艇。窑烤披萨，烤披萨耶，好好玩哦！大令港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厚切牛排，真大块。我们上来雪梨塔了。但今天在饭后时间就下个大雷雨，虽然现在乌云密布，但是 view 也是挺好看的，换一边哦。啊，我们来看一下上雪梨塔之后的部分景色，你看，哇，上面有一层厚厚的云，就是这个云让我们今天没有看到很远很远的视线。鸟瞰雪梨，上到雪梨塔，高321公尺，俯瞰整个的雪梨达令港。外面下的雨，还有乌云呢。正好遇到乌云密布，还夹杂着闪电。下面是海德公园，好，在北雪梨看雪梨歌剧院，还有大桥的夜景，非常好。哇，还有闪电呢。要过桥了，在达令港过这一个古老的桥，我们就可以过到对岸达令港。好，这才是真正的达令桥吧？好，要徒步走过派蒙大桥，是一个平整桥。就这个港湾，达令港，走过平整桥，对面就是赌场，昨天吃中餐的地方。哇，还有光雕。桥上有一个看守亭，据说以前这上面是轻轨，后来不走轻轨，改成行人徒步区。这里往回看，我们住的
看这一根单独伫立在海上的，竟然是要升国旗的旗杆。纵观，哇，点了一杯啤酒，还有调酒，很开心哦。今天来品尝 beer 当地的 beer， 拉霸的 beer， 还有调酒。服务员点的是莱姆。OK， 我们来看花台正在处理哟，特别吧，漂亮吧？哇，这是我的大啤酒。母亲点了一个梦幻的调酒，哇！很有趣，哎，好了、哦，哎，超梦幻的，开心就好。我们在大令港旁边小饮一杯。有气氛，对呀，气氛，心情好。哇，三个人来敲一下吧，耶、yeah! ，哦，漂亮，真适合你们个人的需求。好，喝一口，local beer， 好，慕言的蓝姆，慕心的叫什么？请酒 ，OK， 对。哦，好，哇，我的喝的就是这一杯哦 ，local beer 的这个4.5%的咯，大杯。好，再来，慕言喝的是这个咯。好，他喝的这个是什么呢？这是莱姆 ，OK， 或者莱姆酒，漂亮吧？